全国的身心障碍机构，总共16支的队伍，到台中的后里来举行着 U 大赛的比赛，也甲日本队来进行着 U 二赛。本地应该紧张刺激的场面是充满着欢乐。大家同齐做体操，所来要进行嘉年华 Q 大赛比赛。来自全国各身心障碍机构有10队参赛，大家为着这场比赛，拢做真侪准备。那重要的是，我们看到身心障碍朋友在一起，他的特质就是欢乐啊，就是成长，大家一起努力的感觉很好。日本马祖团来到这场游击赛，大家拢拼全力来迎战。参赛者是心智障碍朋友，希望带给因一个生活目标，嘛透过 Q 大赛运动，会增加学习高。报名那天开始就准备，但是还是一样努力不够，所以我们希望下一次有机会可以拿来拿冠军。明年台湾要派队到日本参赛，透过比赛实施团队和合作重要，也让心智障碍者朋友找到自己自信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